电视台，现在要为你播出《戏说台湾》。将大头饼分别吃了八肚底，说起回化身的人名流，比个够要起笑了。伊来求大头这么原谅，啊，一口就叹机会爆料只弯啊！夸下高富忠只有搁在出重金来求伊，也专为着要分到夸下重金，自愿西门方便来求大头这么原谅伊。谢谢大夫，多谢哈，多谢多谢。好，来，谢谢大夫哈，多谢你，多谢多谢，这个来了哈，一块，哎呦，有用无？讲两句话话咧。辉宏啊，你来了多好，阿母好无？阿爹恁兜敢困惯习啊？当然嘛好，当然嘛惯习。啊对啦，我今日专工来找恁两个哦，是要招恁暗时来厝诶，做伙食饭啦。好啊，一可伊嘛真思念阿母，伊哦这几工无看到俩，伊就一直在念阿母呢。好，真好真好。啊对啦，无用你诶，阿母有代志吼，我先来走，免送啦，吼。哎，真正免送啊！好，做你的生意，免送我。顺行啊！啊，无人讲要送伊，也是紧张啥？去交代这样子个？嘿啊，我嘛感觉伊看起来怪怪的。嗯，我来看。哎，啊，不是讲卖甲送？我也无送，我是定，唔知该避啥网。这等下你讲，我随等来。哦。你到这来，那也无看伊啦。一克的个性真好奇，只要你特别讲三遍免送啊，伊一定会对着你后边，想要来看详细。只要你甲一克应来约报，其他的我来处理。头家，我买这药啊，代志你千万唔通讲出去。阿转声音，你是买啥药啊？啊，现在不用讲。你放心啦，我袂讲。啊，不过吼，这药量你也扎好好哦，啊，无到时会出人命。我知影啦，我袂用来害人的，你做伊无用。好。阿专伫咧买害人药啊。刚讲是要害阿母，啊！不过我即摆去帮伊，也无种无故，伊一定变改，要安怎？阿叔啊，你考虑过清楚无？这药啊，饮落就无救个咧。我已经想清楚啊。对啊，一定爱你。王青，无我考虑啊！恁到即摆阁想要害阿母？迄天吼，家在我看到阿川去买药啊，无吼，我即摆就无阿母通个有效啊。无啦，阮无要害阿母啦。这药啊，不是要阿母恁的啦。阁讲不是，我明明就看到。阿母恁若无爱饲，阮会饲。现在要甲带倒来了，阁要害伊哈？真正不是啦！你该地气哦！我明明就听到药皮头迄讲哦，这饮药其实出人命嘞。无这药，你要安怎解释？刚刚是你买的没有？是我买的吗？这是安徽。
仔要订晚会。中药房的头家讲，晚会若吃伤多，一世人就会袂生。如果若是有囡仔，伊就会落体。晚会迄量若吃较多嘞，嘛真有可能会一死两命。安尼毋就是会出人命？这个你莫做公代志啊，你都白听。阿全，你毋是真想要有一个囡仔？啊！你林安伟是要创啥啦？真正我甲阿母单调，就是因为我有心，我惊无法度饲囡仔，才会做出这样不好的代志。啊！不过今麦我已经忏悔啊，我只要家己安尼做，会让阿母活艰苦，所以我才会决定，我只是人，莫够有心。我就袂因为是囡仔代志去烦恼，我会当好好养阿母。阿全，你那才讲啦，阮哥哥陪你，是的啦。是啊，即摆阿母吼，阮会到期啊，你若去领什么红花，害你家己袂生啊。阿全，较早代志毋是你的毋对，别怪。都要怪人道三千。阿川，你遐尼爱囡仔，阿母，恁就生一个啊！明仔载，你得陪我来去海空宫求观音赐教予恁，好不？这，就讲阿母阮会到期啊，你要去求情。阿舅，明仔载你刚做回来。阿舅唔免求啊啦。阿母，我。哎呦吼，你讲心啊啦，啊只是还未三个月，所以我无讲啦。一个月啊，这么大的好消息，你来这么晚才跟我讲啦，这么久的，我得要做阿妈啊。恭喜哦，恭喜你咯。真好。哎呦，恭喜。多谢。我要做阿妈咧，哦，真好。你哦，开工让我甜条条，搁叫恁囝让我创治。好啦，今年你歹话好过，归去啦，咱做伙死死的啦。做伙死，你就无法度甜条条啊！等一下哦，你任务还没完成，免死啦！我看到无啦！奇怪，我来过来吃，我多吃，不是你房间自杀啦？该不是你兵忙吧？大头啊，你打，你先出来啊！我们该做的事啊，大头啊！死啊！你出头吓惊，你敢无需要自杀？啊！你搁敢讲？你我伫我身躯顶这个歹命哦，好拢无得出去见人啊！你钱搁啊济哦，我人生嘛是乌白。啊哈！我搁较济钱哦，嘛买袂着健康啦！我这世人莫甲你做伙啦！乖乖乖乖哈，莫哭莫哭。新人讲有钱无得买健康嘞。我跟你讲啦，只要你来捡第800块出来吼，我敢给你挂保证，以后吼我都袂提你。八百，只800块就好啊。无唔对，只800块就够。人讲有钱好讲话，无钱寸步难。800块是要怎拄着身躯顶的人面流呢？大头伯啊，敢有什么用意？你人不爽快，你安尼规哦，身体会袂堪的。我无要紧啦，我是伫替我家己救一个孙。
阿珍啊，今日搁求菩萨，我相信吼，观音菩萨也赐你一个囡仔啦。辉煌啊，去求啊！好。观音菩萨呢？恁三个人伫这跪三个时辰，恁的性命本座感受着。观音菩萨，本座知影，大头的代志你着免烦恼。机缘已到，此事就是圆满。今仔日你唔若为着大头的代志，嘛是要替阿转求主，对无？啊，是啦，观音妈，拜托个啦。拜托你，搁赐阮一个囡仔啦，好不？观音妈，我拜托你，我知影我唔对啊，我求你，搁赐我一个囡仔，好不？阿转，你命底本有一子，啊，唔过是你尽尽家己作孽，才给囡仔无去。而且平常时你嘛无积好心善，今嘛想要有心，恐惊的天路暗。我好久没吃饭了，拜托拜托。表好了。走了走了，你无这个是要吃饼？我好等人送一件，到时结单就来。你要哭，滴我目屎哦。爱我给人吃饼钱，除非天落红雨。你是要去吃？当初时，予你积福的机会，你煞无好好啊珍惜，即马才来后悔，已经袂赴啊。观音妈，观音妈，我拄只拿完着观音菩萨呢。我嘛同款呢，敢会是观音妈在甲咱托梦？天路安好，天路安好。阿乖妈意思么就是，我只是人未够有囡仔。观音菩萨，我求你啦，阿尊已经悔改啊，我求你搁我转一个囡仔。连上慈悲的乖妈都安尼讲啊，我只是啦，无可能够有心啊。转啊！还会伤心吗？啊！我有救啊！我有救啊！咪，等我！阿转啊，搁在想囡仔代志哦。有囝就有囝命，啊那无囝哦，也是天注定，莫想遐济啦，啊！咪哩，我来啊！咪哩，咪哩。哎，是看啥呢？你嘴哦，我发迷灵迷灵的，是在叫阿本，紧转来看麦。哦，志科啊，来来来来，你起来你起来，阿勇啊，这打好一个就好哈。哎呦哎呦，阿你有心那苍蝇你久无要红灾？啊，我就是讲等三个月的时阵才甲恁台讲啊。迷灵，迷灵啊，迷灵啊，啊，迷灵啊，唔对。大阿姐嘛，卡上吼是我做唔对代志，我求你老不尽了好不好？讲阿你哦，真正是路边的尿桶正人酸啦，啊不过这款要求哦，佫真特殊。你难办哦，你去边啊啦！大阿姐嘛，拜托你救我啦！恁看，哎呦，哪样你恐怖啊？迄敢像阿爸，大头白白。伊甲火箭骨吞下了，就洗这物件。哇，这个歹命哦，这包狗又要起痟啊！啊，我知啊，是不是我无你钱？来，这届哦，我有诈钱，请你给我赔钱啦，这一百块都拢给你。哦，遐尼侪钱呢？嘿，阿霞，啊，你头壳是歹意思哦？哎，花勇啊，你看遐尼侪钱，这里是阿爸爱看阿霞来，伊迄个快白哦，
真正爱阿母才能医呢。大老姐嘛，拜托啦。原来那个流的解药就是阿母的嘴喏。嘿，真正好呢。大老姐嘛，我求你，我不会带你水好不好？这届吼，我给两包给你。有钱无得开办啥呢？无呢，我来。你要安怎配哦？我拢配合你。一可啊，你别乱啦。阿母啊，你著甲阿霞斗三工啦，救人要紧。是啦，大姐嘛，请你救我。哎，确实有效呢。大姐嘛，要付伊第三嘴。等呢，第一嘴100，第二嘴200，啊，第三嘴呢？500。大姐嘛，我跟你讲，你只要到我病医好哦，这500块拢给你。阿母啊，你也是唔救伊哦，伊会无命呢。是啦，大姐嘛。哎呦，真无去啊呢，真无去啊，啥事啊呢？我变到这个歹命哦，搁做伙一世人啊，大姐嘛。我爱你，慢点，慢点，勿打呼啦，我注意我，我注意我啦。阿母，你变好了啦，嗯。阿母，你真正是好亲嘞。大阿舅啊，恭喜哦，阿母恭喜哦。阿尊，阿尊是安怎？阿尊，你是安怎？咱用什么头？啊，我知呀，敢会有事呐？那有可能啊？敢会观音菩萨慈悲，要阁煞生一个囡仔？啊，你真好个呀！会哦，等阁有家己囡仔，你有欢喜无？欢喜，我当然嘛欢喜。观音妈讲，我会有囡仔，就爱等天龙阿婆。我敢会欢喜到小站？观音妈捌讲，阿转若想要得囝，就爱天落红雨。阿转敢有福分替林家传后代，也是讲一场的空欢喜呢？观音妈保庇啊！啊，感谢天公伯啊，对我这么好。会哦，阿尊，恭喜呢！恭喜哦！阿母，明年哦，你得当双手抱双手，不用叹冷气啦。对啦，你哦。阿母讲，妈唔知啊，是不是有钱哦？我找这个囡仔。嘿，阿尊，你是唔通阁想袂开，你妈会要甲囡仔留掉哦？就是啊，阿尊啊，迄囡仔吼，我会斗饲啦。啊，无安尼啦，恁两个吼，谁若先生查甫的，我就给伊300；啊，若查某的吼，就给伊100。啊，这吼算是我这做阿妈一点仔心意。啊，若钱吼，你就免烦恼啊，安心嘛吼，家囡仔好好栽培，长幼大汉。哦，这么好的阿妈要去倒位找啊？别位无得找，干那咱家才有。是啦，阿母啊。多谢你哦，将来这孙哦，一定感谢你的恩情。哎呦，辉煌啊，你莫安尼讲啦。阿母，你是来对阮真好呢。啊，不过你的钱哦，是阿爸去送你考阿霞姐有的呢，马上是阿爸手尾钱呢。即马一考已经过户等家，将来你的囡仔嘛是细蛋，伊也毋是另外的子孙啊。一考伊是细蛋啦，啊，不过当初哦，是你甲辉煌歪拜恁阿爸。一可以哦，甲恁阿爸新主牌啊，请倒去厝的防晒。啊，伫厝内底哦，安放双生的公妈。啊，担起着林家子孙的责任，相公是外人。敢讲我安尼安排，你有意见，还是要计较哟？我唔是计较啦，阿母，你的嘴真好，我无意见。哦，是啦，阿母啊，阿转哦，较袂晓讲话，啊，你莫想遐多啦吼。那一口的本来就是我的兄弟，有啥物通我计较？是啦是啦，吃饱吃饱，阿母，我给你尝。来来，一
看，这你上爱吃的。你嘛吃。大头啊，你要处理的代志已经拢完完了，即马嘛应该回去阴间啦。感谢观世菩萨慈悲，好爱当了结家务事，我即马吼已经拢无危险啊！感谢观世菩萨。乖妈，感谢你的保庇，阿全哦，即马已经有心啦。阿全，咱林家有后事啊，你今天哦一定是查甫的。哎呦，生查甫的甲生查某的哦，看巴肚就知啦。阿全啊，你今天一定是查某的，生查甫哦巴肚尖尖嘛，查某的巴肚圆，啊你这巴肚圆敢那球嘞？哎呦，一定哦是查某的，亲像我阿姨啊，巴肚尖尖一定是生查甫的。阿全啊，紧啦！查甫查某拢是咱的囡仔，我拢介意。重点不是这個，是阿母的钱。咱若是生查某的，阿爷也生查甫的，伊就比我加添200呢。这嘛是无法度的代志啊！你的头脑哪会这么简单啦？你不会想的你。这十几年来哦，阿母拢是咱咧饲呢，啊，起码阿母的钱要给别人，我唔同意。万不你即马去找阿母讲这件代志，到时阵伊若生气，咱啥物拢免分啊。过去哦，来去找不然先斗相共。去找伊，安尼毋是扯几条油单。啊，总是爱试看卖啊。伊自从哦，户口也是挂走了后，起码变较少落皮咧。咱若是有一家声，应该会行哦。俗语讲，歹人未出好子孙，为着几百户啊，阿全又搁开始想空方啊。阿娇甲包到底的囡仔会拄着什么危险呢？阿全安尼一辈不顾，一错再错，管你妈会安怎个驾驶呢？明仔载同这个时间，请继续收看《戏说台湾》，葫芦岛上主观音。心的海岸，问你敢知影？人家想你人感情散，用阮性命念惜我。